大家好，本期比特币视频来聊一聊100倍做多。去年2023年8月份，比特币跌到 25K， 希望朋友们继续做多比特币，甚至100x做多比特币。到现在也是一直在计划，能不能带一些新粉丝再找100x做多的机会。或者是一些朋友也问100x买点应该要怎么判断啊？那等下从这一张图表来帮大家找一下线索。或者等下也来聊一聊比特币的短线啊。如果你喜欢本视频，感谢点赞、订阅、小铃铛，或者新粉丝也可以加入我们 Discord 群，上面有我免费分享的程序交易信号，或者也可以查看我 OKX 以前的交易战果。我们先来看一下比特币12天的 MACD 图表，或者是100x做多的机会，观点还是一样啊。最多只能当彩票来娱乐，不要去压身价。10倍的杠杆有时候风险都非常的大，除非有非常有把握的位置，才有可能会选择进场做多。那不管10倍做多或者是100倍做多，我们要尽量在有把握的位置进场去做多，才有可能会有高的胜率，或者是有大的利润啊。那比如就这一个12天的 MACD， 也是有跟大家讲过。12天的 MACD 在历史上准确率是接近 100% 啊。比如说底部的位置 15K 到 16K 2022年或者是2023年的底部，它前面只要有1年多的下跌，底部黄金交叉就是确认比特币牛市已经开始了。你在这种位置应该要大胆的去 all in 比特币，或者是应该要开杠杆去做多比特币。因为我们同样可以观察一下比特币在2019年熊市的底部啊，这个3000美金可以看一下，也是一样，前面下跌了1年多。这个12天的 MACD 指标也是跌了非常长的时间。然后在底部的位置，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就是这个位置啊，它开始黄金交叉，就确认比特币牛市已经来了。所以你买在这种位置，就算追在这个位置，它上涨也是大约有250% 的一个上涨空间啊。或者我们可以观察一下比特币后面崩盘的疫情低点，然后涨到这个位置，我们去观察一下，也是同样12天的 MACD 指标黄金交叉，后面涨到历史的顶部，也是大约有6倍的一个利润啊。所以这个12天的 MACD 指标底部的位置，特别是底部的位置黄金交叉，准确率是非常的高啊。或者我们再观察一下比特币在2015年的底部，也可以同样观察一下这个12天的 MACD 指标，它也是跌了1年多，然后在这个位置有一个底部的黄金交叉，后面是有一个黑天鹅事件，又把这个低点给跌破。不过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有这种黄金交叉，不管是现货或者是期货，现货一定要去 all in 比特币，或者是2015年当时也没有比特币的期货。然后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它从底部金叉到顶部的位置，也不知道涨了多少倍啊，反正从底部算到顶部是超过100倍啊。然后我们再观察一下，上次为什么在 25K 附近或者是这个区间，希望朋友们可以少量去100倍做多比特币啊。其实也是有跟一些朋友们讲过，就是比特币这一个12天的 MACD 指标，它如果是在牛市的结构里面，有可能整个牛市只会有一次红色的柱状，也就是死亡交叉的红色柱状。然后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我们可以配合其他的形态啊，前面或者是前高的一些形态，比如这个头肩底突破的位置，这个颈线支撑是非常的强啊，所以在这个位置就算10倍去做多比特币，杠杆也是相对比较舒服的位置啊。而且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还有一个方法，其实也可以去看，就是这个柱状下降到非常小的一个位置，或者是有可能要死叉的位置，那有可能这种低点就是非常重要100倍或者是10倍做多的点位啊。因为我们可以观察一下2015年当时比特币牛市的历史，其实有好几个继续做多的点位啊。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当时比特币从2015年的底部这边盘整了一个上升三角，就是在这个位置可以明显的观察一下，柱状它是收缩到一个极限的位置，然后这个位置 MACD 指标我们可以拉进来观察一下， MACD 指标感觉要死叉不死叉的，那有可能它来一个鸭子张嘴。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就是这种位置
它可能跌不下去。那像这种位置就是非常重要，继续做多的点位。然后我们再观察一下它后面在这个位置一个形态的突破，后面这个下跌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就是比特币在2015年到2017年的牛市，就是这个位置只有一个10万交叉，整个12天的 MACD 在牛市里面只有一个10万交叉。那我们可以同样看一下就是当时这个位置的一个结构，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就是比特币在这个位置产量减半之后，这一根暴跌的 K 线也是同样这个 MACD 指标柱状收缩到一定程度，它有可能会压制张嘴，也有可能会出现这种10万交叉，而且再配合形态学的理论，就是前高的位置，它的一个支撑，有可能这种位置就是继续做多10倍或者是少量100倍做多的位置啊。包括我们可以观察一下比特币在2019年到2021年的牛市啊，也是同样可以看一下12天的 MACD， 19年的底部黄金交叉，它后面涨到2021年的 69K 的目前的历史新高还没有突破哦。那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就是这个 MACD 指标，它在牛市的结构里面也是只会有一次10万交叉或者是红色的柱状。那现在的比特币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前面的一个形态啊。如果是期货的朋友，或者要继续找10倍或者是100倍做多比特币，我的观点是我们尽量观察吧，就是比特币这个位置到底会不会整理，或者是下一次如果比特币12天 MACD 柱状有下降的位置，如果到一个极限，它就算死叉或者是不死叉，像这种位置我们尽量观察一下有暴跌的低点，到时候看还有没有100倍或者是10倍做多的机会啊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比特币周线的这张图表，包括比特币至 15K、16K 两个低点形成的一个趋势线，或者是 25K、26K 两个低点，同样也是在这一条趋势线上。那目前比特币涨到或者是这一个上升通道高点的位置，我的观点是像这种通道高点的位置，如果要在这个位置开杠杆，风险是很大，就怕它会不会有这种下跌我也不知道。但是我们从时间来观察，就比如有朋友是连这个通道低点的支撑要怎么看都不知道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就是它会随着时间往前推移，这个下沿的通道会一直往上升啊。就比如当时在 39K 的位置，也是担心会不会再跌到 35K 附近啊。不过有些朋友是在看前面这个 32K 高点的支撑，但是现在时间已经来到这个位置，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它这个通道已经是越来越高。我的观点，我们只能先观察它在这个位置是不是要进行一个盘整，或者是后面有下跌，要根据当时的时间，包括这个通道下沿的位置，如果时间越后面，有可能通道下沿的支撑就会越高，会不会在4万美元附近，会不会有一个支撑啊？所以目前也是不好判断啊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比特币日线的形态啊，包括这段时间，目前比特币已经盘整了快接近20天，或者是这一根上涨，它如果强势，昨天就不应该又在这个位置盘整啊，强势一点应该要继续突破，因为下方的20的均线已经都来到这一个超短线4个小时里面的一个支撑区，那你该涨应该涨，如果不涨的情况下，我们要小心，就是这个位置盘整，下一步可不要把我们散户的生命线20MA 给跌破。那我的观点，如果跌破，可能要继续寻找后面有没有更低点的支撑，才有可能可以选择继续做多。最后感谢收看，订阅我们。